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款是由小米公司出品的 Redmi 小爱同学 Play 智能音箱。好，那我们打开，好，我们开箱。这款我是在闲鱼上买的，58块钱，52元加6元运费。 就是这样一款啦，这样一个 Redmi 有 Redmi， 这款需要插电源，我们插上试一下。 小爱正在配网中。好的，终于配置成功了。好了，我们是12，小爱同学。你好，我是小爱，可以为你播音乐、查信息、控制家里的小米智能设备。现在你可以尝试对我说：“播放音乐。”播放音乐。好啊，你在的时候。 小爱都想唱歌给你听。山风轻摆微，月下落花随流水。路过擦拭曾经用你柔情换我的眼泪。原来很都败退，没羡慕的人啊。 中乐只被砸碎，做一场宿醉。窗前的玫瑰，多寻相害的余味。猜测无解答案，散了满地也是种浪费。我才终于明白。哇，这个低音效果非常好，低音效果非常给力的。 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放雷军的。抱歉，没有找到雷军的你们，为你推荐雷军的 Are You OK？ OK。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 very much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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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爱同学，在。明天的天气怎么样？宁波明天多云转阴，3度到14度，升温5度，西风5级转西风4级，空气质量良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浙江人民广播电台播放。好呀，为你播放连江人民广播电台。從冬至10月22號開始就。小愛同學，在。播放蔡琴的《渡口》。蔡琴好聽的渡口送給你。让我与你握别，再轻轻抽出我的手，直到思念从此生根，华年从此停顿。 好了，现在给大家总结一下，这款音箱最大的特点就是它的低音效果非常的不错，
不像是这么小的一个发出来的低音的效果。然后缺点就是它没有锂电池，不能带着走，一定要插电源线才行。这可能是一个小遗憾吧。另外的话，它的 WiFi 只支持 802.11n， 不支持 802.11 AC。好了，今天的开箱节目就到这里。这款音箱，79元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我买来还是58元，赚了，有没有？耶！大概下期或者下几期我要把这个改装一下，改装成充电宝或者带锂电池的，这样的话可以随身出门在外都可以用，在野外啊旅游啊用非常不错，因为它的声音低音效果真的有那么一点点震撼哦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拜拜。虽然不言。